德州的炭炒大肉，让你爽一爽。你会对着啃吗？你这里面是啥呀？打开喽。这是它蘸酱是吗？这是酱料。我不得不说，只有在德州你可以享受这种大口吃肉的快感。你有那个吗？筷子吗？筷子。然后太用手。ribs 吗？因为昨天那个好吃的吧？你蘸点酱来。它没有那个甜味了，蘸个酱。它那个木头的味道没有那么重，但是它不油腻，我觉得挺好吃的，蘸蘸酱挺好吃，配个这个。我觉得最好吃的就是这种街边放一碗，279块钱牛仔靴。这个很好看。紫色的。要不要穿上试试？你先看 size 对不对8。你是多少？我是5码半。我想试看看。坐下来呗。捂脚。涂脚穿。哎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大违和感，说实话。8码。怎么样？我看一眼啊。有种莫名的混搭感。你给我看一下，你给我看一下。能拍到这个，能拍到那边。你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人站在这儿。哦，我懂了。有吧？有感觉吧？然后搅拌它。搅完了。你要不要试一下？拿筷子试一下。不行。来，不行。第一口感受一下，没问题，已经彻底杀菌了，我跟你说。是章鱼啊？对，是吧？应该是。是不是嘎嘣脆？还不错吧？芥末。很不错吧？很冲吧？看灵盖。天灵盖啊！我觉得是第一口这样吃，然后再用进去蘸，然后再搅，是吗？估计是吧。你不蘸那个脆的东西了。好吃哦。那你给我留一口。所以这个是个美国人的梗，我也不太懂。但是呢，似乎就是要让这个整只鸡感受到快乐，从这个 happy tree 上。鸡快乐了之后，它味道会比较好吃吗？快乐的鸡会更好吃。之后，它
服务员说要很高端的把这个骨头给抽掉，所以我看一下，抽不掉脱骨，搞得跟那个什么一样，那个什么撒盐哥直接吃吧。